这两个插头是插原车的这个腰托调节电机的，然后这个插头是插四项原车4项的这个座椅电机的，然后这儿预留出来一个插头，如果您原车是带通风的话，就是可以跟原车的通风电机直接对插，大概就是这么一个功能。然后这个插头，这个总插头的话是跟原车的这个坐垫线束相连的。OK， 这插头是转接认证 ECU 的插头，它同样是从这个座椅底部取电。这个插头是连接原车的取电线、电源线。对。然后这个黑色的这个插头连接认证 ECU 电脑。对，这是记忆按键和门板电脑的线束连接线束。然后它跟原车这个取电线的话，这边有一个插头进行连接，然后这边的插头一个是连接这个这个取电是从这个座椅电门控电机取电，然后另一个这个插头是插这个记忆模块的，那边旁边应该。对，然后这边有一个小插头是跟记忆开关相连接。拔下这个插头，然后跟这个插头进行转接，然后这个插头插入到门口内，然后这个插头插入在这。好，插，放下。这个开始。这个线束是要通过这个位置，然后走到这个位置，然后再从这个位置，然后走到这里。往下。对，从这个位置走到这里，然后再跟这样进行对插。安装座椅记忆这条线束，在这个位置，在原车这个位置进行转接，然后它的另一头这个位置，这个插头在这个位置，手指的这个位置进行转接，看见了没？黑色的插头进行转接，然后剩下的这个线束就是到这里跟门板线束进行相连，把这个记忆电脑、取电线还有记忆开关这好高呀，这个位置。再恢复。OK。